不好意思啊，明明是我家漏水影响到你，还要让你帮我修空调。没事。辛苦你了，擦擦汗吧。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我煲了汤，喝了再走吧。这是土茯苓炖老龟，下火的。看什么呢？哎，你缝不手设的呀？在楼上还漏水吗？不漏了，怎么了？没事，问问。我公司有点事儿，我去一趟。空调又坏了，想来想去，只好麻烦你。我问你为什么不接电话呀？你到底怎么了？跟丢了魂儿一样。工作的事。公司就给你发一份薪水，你那么拼命干什么呀？知道人们为什么爱吃河豚吗？他们爱上的不是美味，而是刺激，是味子就会让你其余的一切索然无味。你别放盐。怎么没放盐呀？你看看你，天天在外面吃，口味都重了。